又是能人加商的另外一位明星球员，让我们欢迎林杰敏 Jimmy。又是能人加商的另外一位明星球员，让我们欢迎林杰敏 Jimmy。特别的球员之一，不是他的外形，是因为他的球技，曾经被 Kobe Bryant 当面称赞过。他的精神呢，在 Kobe 来台湾八一精神那个时候呢，他还送了他的签名球鞋、湖人队的球衣，还有美国梦幻队的球衣，就是送给他的。林杰敏 Jimmy 17岁，当然是得分后卫，95学年度最看好的新人王哦。好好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能人加商6号林杰敏，外号叫吉米。拍手。他打球是为了改善家里的经济状况，因为他是中非的混血，会被经常问到南非的状况，但是他根本没去过南非。因为他很害羞，看到喜欢的女生啊，你都是会很害羞，他靠近你的话你就会很紧张，是不是？看一下 Jimmy， 我们这20位妹妹，哪一位是你觉得真的还蛮欣赏的？丫头啊，丫头，丫头，那讲话声很可爱，你喜欢这种吗？丫头出来，她会紧张哦。丫头，你让她更紧张，那就让我当你的篮球吧。紧接着也是好吃的，要跟我们介绍一下。新人今天带来的是能人加商的炒面，究竟这炒面有什么样特别诱人的地方呢？是我们能人下面的光明街有贩卖的那炒面。光明街卖很多东西，这是很有名的老店，然后很多学生都会去吃的。不只是能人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各地像台北县这样吃吃这样，各地都会去。好吃的地方在哪里？很顺口吧。顺口。混血儿的很顺口，感觉很特别味道，有没有补充？它料多又实在。料多。料多。料多又实在。料多，你看这样。而且也便宜到。满满一盘这样多少钱？20。真的假的？20块。超便宜啊！小个短袜呢？哎呦，白玉也 OK 的。重点挑一位下来让他试吃一下。你还是一样啊，一样。你喜欢你选的哦。丫头。丫头，他锁定你。你很害羞吗？对啊，在篮球场上都没那么害羞。哇，左撇子很怪。怎么了？吉米需要营养，你喂他试试看。哇！谢谢我耶！你喂他。揉眼睛，你要害羞。好害羞！我害羞。这个时候，你揉眼睛一下。来，我问手。来，你揉个眼睛给他看。揉眼睛是有故事的。男生没办法抗拒。那你吃完的时候边吃边揉。揉眼睛可以怎么样？我想问。怎么样？很好吃，有恋爱的感觉。你刚刚讲那句话的时候，你边揉眼睛边讲。很好吃，有恋爱的感觉。对那个揉眼睛男生无法抗拒，因为上一段恋情的失败。其实是揉眼睛。对，因为我喜欢男生，他揉眼睛，所以我就爱上他了。然后之后我的那个就有个揉眼睛的病。
就看到揉眼睛就麻烦，就会很喜欢。摄影大哥，你揉什么眼睛？双眼。你有没有是两个一起揉揉看？好大，我会搞劈腿。两个一起揉揉看，双眼。对。色情杂志，这一点都不让人家兴奋的动作。好，谢谢丫头。好，谢谢这两位，谢谢。